节目已开通迷彩虎 APP 微信、微博，敬请关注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第609期迷彩虎讲堂，我是你们忠实的战友虎妞洋洋。一般来说，越大的事物越稳定。那么，作为人类有史以来体量最为庞大的武器装备，航空母舰的稳定性又如何呢？关于这个问题，美国人做过2回好奇宝宝。在上个世纪40年代期间展开的十字路口行动当中，美国动用2枚23千吨当量的核弹，测试水面军舰的抗冲击能力。结果表明，即使核弹在距离航空母舰1800米处的水下爆炸，仍然不会导致其侧翻沉没，只有爆炸距离接近700米，甚至300米才会把航母掀翻。听起来还挺厉害。当时许多人都是这么想的，认为航空母舰无可撼动，其中甚至包括美国海军上将哈尔西。此人向来被冠以蛮牛的称号，堪称海军里的巴顿，同样属于性格火爆、大胆直接，打起仗来不要命的主。1944年12月的时候，哈尔西所率领的舰队浩浩荡荡地开进太平洋海域，这是一支实力雄厚的舰队，仅仅是航空母舰就多达13艘，想必这个星球上没有什么力量能够阻止他们前进了吧。然而，当舰队航行至吕宋岛以东480千米的菲律宾海上的时候，原本平静的海平面突然刮起了剧烈大风，很显然台风就要来了。其实在此之前，哈尔西已经接到了这阵名叫眼镜蛇的台风预警，但他本人并不信邪，当即下令让舰队继续开进。可惜把台风位置以及路径判断失误的第3舰队直接开进了台风正当中。大家都知道，台风中心也就是台风眼是十分风平浪静的一幅景象，可是台风风力最大的位置也就是台风眼附近区域。据说当时眼镜蛇台风的风力达到了14到17级，这种恐怖台风所造成的结果，想必各位也能猜得到。13艘航空母舰虽然1艘没沉，但都受到严重损毁，其中更是有2艘甲板被直接掀翻，近乎于报废状态。至少146架舰载机被吹坏或刮进水里，同时还有3艘驱逐舰沉没，损失人数高达800名之多，堪称美国海军除了珍珠港以外蒙受最大的一次损失。看来，即使是人类所创造过体型最为巨大的武器装备航空母舰，在大自然面前也是如此微不足道，仅仅是一个小喷嚏就让地表最强舰队人仰船翻。这场航空母舰对阵台风的比赛落幕，也让人类长了个教训。中国海军里存在一种很小的船，但没有它，这仗根本没法打，连辽宁号见了它都得鸣笛致敬。微信搜索并关注米粉防务，回复小船，看看谁面子这么大。当然如今不同了，现代航空母舰在设计之初就将抵御风浪纳入考量范围之内，安设了诸如减摇旗等装置，在面对小风浪的时候，完全不会影响到加班稳定性，以及保证正常起降作业。而如果把飞机都固定好，以及装入机库，抵抗11级以上的大风浪都不是问题。当然，除非有这个必要，海军舰队通常是不会穿越台风区的。毕竟走这么一遭，虽然不至于沉没，可是舰上的设备可就遭殃了。而且航空母舰能扛住风浪，其他舰只可不一定扛得住。更何况，以人类现在的技术水平，完全可以依靠气象卫星提前预测台风位置，避开台风肆虐的海域。那么如果换作海啸呢？看过灾难电影《2012》的观众们一定对里面一幕镜头印象深刻。一艘美国海军核动力航空母舰被比楼房还高的海啸掀到了白宫门口。我们都知道，这只是影视作品的夸张演绎，现实当中并没有这样高大的海啸。我们通常印象里面那种高大的水墙，其实只会出现在沿岸浅水区，因为海啸的大小是随着水的深度而变化的。航空母舰大多数时候都是在远洋深水海域待着，那地方的海啸通常不会超过2米，别说航空母舰了，就是艘小艇都打不翻。对于航空母舰而言，更是无异于挠痒痒。所以我们也看到美军舰队为了躲避海啸，从军港里倾巢而出，跑到深水区去避难的情景。再来波福利，推荐一款好玩的多人对抗的海战手机游戏。玩家操作王牌潜艇潜伏在危机四伏的大洋之下，伺机给敌方战舰致命一击。游戏玩法多样，可以人机，还能够和朋友组队，
请打开手机应用市场，搜索“迷彩虎军事”，下载我们的官方 APP， 在游戏中体验海底幽灵、阴险偷袭、一击必杀的快感。